Zone. Non, non, mais je blague, mais j'espère que je blague. Mais...就是我们也没听到什么，就是餐馆每个人吃了，客人就往后面挤，全部往厨房里面跑，往后面跑，就是几十几秒钟发生的事情，就这样发生过去，也不知道外面发生什么事情。后来探亲完才知道，外面有开了几个枪。 我们餐馆离市报事件就是只隔了一个街道。然后你说现在是什么情况？你刚刚说的。现在情况一般就比较没人家没有那么紧张，就心情比较稳定一点。每个人。现在是不是大家都逐渐的都被警察放出来了？放出来就是差不多，我们有警察不让我们出来，差不多一个半小时之内在里面不能动。后来一个半小时我们就警察让我们允许我们出去可以出去了，就这样情况。我们现在可以看到，警察同样的人被看到，现在警察他们全部被警示，武装的，带着会报的设备。 OK，打周和义的电话啊，打周和义的电话，我的电话到时候作为那个摄像机用。